哎呀，我先不说这个狗啊，这个狗是别人丢的，这个小狗，我一会下去看一下。我刚才不是拿了那个乌龟往这个河边这里放生吗？然后我的手机掉到水里面去，大家可能没看到我前面的一个视频。我现在把手机关机了，我现在开暖气，开冷气给它烘一烘。哎，这个东西不说了，我先下去看那个小狗，让它烘一下手机。掉到水里面去了，这个小狗。哎呀，这个小狗，我先拿下雨伞。我先把雨伞给它拿一拿。这个小狗刚刚嗷嗷的叫，它在前面这个地方叫。去年的时候我也捡了一个小狗，跟这个差不多一样大。去年捡了一个小狗，然后下半年的时候我又捡了一个比这个大一点的，然后我送给谁了？这个狗我就感觉生病了，我都不敢靠近它，我都好害怕被它咬。我是真害怕啊，真害怕。这个鱼不知道是被车撞了，还是被别人生病了拿来丢了，我也搞不懂。反正这个地方是没有人住的哦。一般都是来这里玩的，就算住的那些不是，前面那些是工厂，这里是工地，这里是非常偏的一个地方。这鬼地方，很偏的。这个狗刚刚在这个地方嗷嗷的叫，我又没地方养。我跟大伙说，我主要没地方养，我要是有地方养的话，我肯定把它带回去养。我那里住的地方不好养，去年的时候我捡了一个，养了一段时间，结果送给别人了。这个狗应该有个10斤重，10斤重左右。这里路过了一台车，算了吧，不是说我不刚刚我就看到它在这个位置叫，我以为是有人，怎么办？这种情况怎么办？啊？这种情况怎么处理？我都不敢用手碰它，被它咬一口的话就麻烦了。怎么办？如果这么丢下去的话，要么就明天，要么就后天，可能就会死掉了。这个狗明天后天就死了。这个雨下的那么大，算了吧，兄弟们，我们算了，我也回去了。刚刚把乌龟放了，正好看到那小狗，我的手机都掉到水里面去了。好了，不理它了，我走了，我也懒得捡回去了，没地方养。